大家好，我是曾小麦。前几天我从厦门回珠海，坐上了命运的列车，车厢里有富阳哥。今天早上9点，防疫部门通知我马上收拾行李。现在在收拾行李，然后两只猫，两只猫咪啊。阿妈翻嚟就要俾人搞你，皮蛋，皮蛋啊！我恨，恨啊！睇你系唔够大力，吸得唔够油啊！其实臭鼻哥点解会流眼泪嘅？整到嗰度好，好痛啊！我就觉得好痛啊！收拾行李。唉，分箱这个是他的，外面的是我的。他们派了一堆防护的东西。我不知你们家了。他们说现在先把猫放进笼子里，然后呢就关进小房间。他们要在我们家消毒，喷消毒喷雾什么的。然后猫啊水什么的都要把它拿开，反正养宠物也很麻烦，他们也没有专门有宠物的人员去帮，那就只是啊尽量帮你，尽量帮你，等一下宠物出了什么健康问题也是没有办法解决的那种。哎呀，现在好烦哦。我们应该一开始就拿走，太夸张了。对了，哎呀，我唔想出去，有咩闹？哎，又打嚟啦！啲设计设计得好好，将邻居用啲异样嘅目光。啊，好焦虑啊！我而家已经，啊，所以点啊？即系头发都会染液啊？走吧。所以我们现在就出发去隔离了，你说夸不夸张？然后他们等一下就会上来帮我们全家消毒。我不想去隔离啊，黐线！我想哭。我不想去隔离啊，黐线！都唔知自己做错啲乜嘢，无啦好似俾人即系审犯咁样啦，我觉得。哇，好热啊！我已经出晒汗啦。早知道我就不搭车，直接开车。以后啊，去啲远地方系咪想开车？坐咩高铁？好好好，我上高铁几危险？开车，又贵，好大雨啊！好大雨啊！谁要听证的？我，上这台车。好，暴风雨绕行，给谁啊？你先放地上。你姓郑是不是？对。太夸张了，他刚刚给我这个房卡还是要经过那个机器的，太夸张了。穿着这套服装是非常非常的美，你看我现在整个雾面，我视线都有问题，完全看不到，然后里面全部出汗了，防护人员真的是太辛苦了，完全看不到东西。我的好，嗯，他们拿我们的东西都要一直喷那个消毒，你看把门都喷湿了，就一直喷一直喷。进来之后就可以脱了是吧？真的是好热，出汗了，那我整个手都是，哎。哇，这双床，而且今天还下暴雨，你知道吗？哇，这天气真的是，下面全部那个路，全部那个水都是积水，水涨嘛，泡得好高，然后又暴雨。我看他们这边也没有什么空调，我觉得工作人员挺累的。哇，全出汗，哦，
哇，濕過啊成件嘢。哟，全湿啊，这是全部我的汗呢。然后带大家参观一下，我觉得这里环境挺好的，比我上次在深圳住那间酒店也好。一进门它有个桌子，然后有阳台，我没想过隔离竟然可以有阳台，因为之前好像说那个不能有阳台，不能开什么的，哎，可以开耶，哇，超舒服。你知道我刚刚把这个视频发给我朋友啊，大家都说哇想过来住了，怎么有一股冲动想过来住啊？还有景色，哇，你看下面都泡水了，好严重哦。这里不知道是路怎么样还是怎么样，还反正要泡水，然后有个好美的景观，太扯了。装修什么的都很新，就马上闻到一股那个装修的那种甲醛味，还挺大的电视，哇，好感动，而且还能开火，哎，我不知道能开火，有煤气吗？我试一下，没有的，没有煤气，不好意思啊。这里就是人才公寓，第二个阳台，这也不能开的，还有厨房，这厨房也挺好的，然后隔壁有两间房嘛，哦，一间房，一间房，有一间房，一张床，有窗哎，能开吗？还可以开窗，好闷啊，我觉得。衣柜、床、厕所，哎，挺好的，我觉得真的挺好的，尤其是免费就挺好的。我把窗全部打开吧，好闷啊。嘿，应该是不能开冷气的是吧？我试一下开冷气能不能开啊。哎，可以耶，还有冷气啊，还有冷气啊。我本来是对隔离这件事充满着焦虑跟抑郁的情绪，然后很不开心的，然后到了之后我觉得哎还可以啊，并没有很差，就是他不能两个人一起隔离，他一定是一个人一间套房这样。现在主要是比较担心我家两只猫，因为他刚刚说了就是要来我家先消毒，然后我就问他说那猫怎么办，你总不能喷他吧，然后他就说我先把它关在笼子里，然后就放在阳台。我说今天暴雨怎么放阳台，反正最后也是要放在一个通风的地方放阳台吧，现在雨也没有那么大，应该没关系吧。消毒水喷完之后过一个小时就可以把猫放出来了，水啊粮啊就全部用塑料袋包着，然后等它消毒完之后再叫它们打开。他竟然没有把猫放在通风位置，喷了消毒水后直接把门关上密不透风。后来找了社区人员有一点点的小争议，社区立马找人上门帮我通风，后来小哥哥直接跟我视频，看到猫咪们活蹦乱跳的我也就放心了，暂时问题解决了。我觉得这次社区还挺负责任的，就是他不会说啊，因为你是宠物啊，以人为本啊，还是防疫最重要什么的，把我们的宠物置身之外，不理我们的宠物什么的，或者是讲一些很难听的话，都没有啊，完全没有，挺客气的。这次都下车之后，那个防护人员有帮我搬行李，就超重，我把电脑都带过来，然后就完全就是在这里住14天，免费住宿，一日包三餐，再来的是可以点外卖，可以点快递的，可以点外卖，可以点快递。哇，我觉得这个真的跟我在深圳隔离的时候差好多哦，应该比较舒服，而且这里有阳台可以出去透透气，我觉得挺好的，真的很满意。虽然一直觉得说有点过分严谨过分严重了，毕竟我们包成那样，然后从我们的小区出去，就感觉自己好像一个生化危机，你知道吗？来到之后其实很多东西都很人性化，很人道的，很有人权的哈，一定有人权的，而且非常的舒服，就有一个很写意的半放假状态吧。虽然我把电脑带过来也要工作，然后接下来呢又是我隔离14天的日记了，不知道这次我能瘦多少了，大家敬请期待吧。喜欢这条视频记得点赞关注分享哦。你觉得这样的人才公寓怎么样呢？隔离措施是不是过分严谨呢？可以在下面留言告诉我，我会持续更新我的隔离日记的。之前看韩国人在那个福州的公寓也是差不多都挺好看的，也才800块一个月。看我在家里带了什么好东西，呵呵，隔离吃火腿呀、啊！这包东西快要过期了，然后呢，我男朋友小郑拿了一包，我拿了一包，直接开吃。因为我们是下午过来的，然后晚餐时间也没到，好香哦！意大利火腿开了，锵锵，吃火腿，好油。
嗯，好咸，我现在，然后我们是中午一点多两点过来，刚好错过了午餐，因为现在下暴雨，他不让我点外卖，怕那个外卖人进不来。好吃，太香了，嗯，我好。哦，把电脑拿出来了，自己带来拖把，自己一个人修仙。唉，其实呢度都冇乜唔好啊，除咗冇男人之外，啊，要做嘢嘅做嘢，要睇电视嘅睇电视，要煲剧嘅煲剧，要打机嘅打机，非常舒服。系，咁啱嘅，食饭啦。我们的隔离第一餐，看有什么吃的哈。刚刚看到隔壁的小镇了，这看来我跟男朋友见面的时间只有吃饭时间点。有冬瓜汁儿，晚餐都几早啊，依家先五点半哟。有一个苹果，打开命运的餐盒了。蒸蛋、盐水鸭应该是菜。话未落 OK 嘅，唉，谂到嗰几日嚟 M 真系想死。我觉得女仔最惨就系隔离嗰阵时无啦嚟 M， 生不如死。我已经听到工作人员在外面喷消毒了，因为我们刚拿过东西，而且他开始喷，整层楼喷。就原来密切接触者，好像严重到跟确诊者差不多。如果我们确诊的话，直接进医院。还是挺好吃的。看就叫走爷了。隔离第一天。火腿搞个三文治，一片不够放两片。嗯。看电视。吃水果，外面下着雨。无情的暴雨被落进的他，乌云在楼顶会不停的下。